好，红上半部，所以有该不会连他的嘴你都亲了？没有，亲脸颊而已。没有，有拥抱吧？没那个你抱他的时候不会觉得他身材太厉害了吗？没有。所以抱法是什么？是你从后面抱住他，还是他越来越红的拥抱趋势哈。没有，就是那个赵兄他抱王颖平哎，你我只能想很好，这应该很多男生拿着遥控器在那边看他而已。他抱到然后了，看到一半还打盹，你知道吗？哇塞，这是男人的这个希望啊，没想到。哎，你心中有没有很感伤？就是毕竟美女喜欢的就是小帅哥， OK 的，其实两个人也蛮很搭配。对啊，可是因为赵哥你也没有真的要追人家啊，你都只敢嘴巴上讲一下我们就只是。欣赏而已。王颖平写说郭小欣哦，郭小欣说她长得像吴彦祖哎，有像吗？然后郭欣就回答说你是我心中的第一名啊。不通顺啊！这句话好不是应该就是连续的吗？应该就是郭小欣说她自己长得像吴彦祖哎，对那她应该接一句说你才长得像什么王祖贤对啊，你是逻辑有问题？就对啊，朋友啦。哦，你看耳朵要红了吧？可是王颖平很竞争呢，对很多人在追王颖平。所以王颖平有难追吗？所以他现在就是有没有撒泡尿这样子告诉大家，我的。就慢慢来啊。的确他是。所以如果我有条件很好的朋友也对王颖平有兴趣的话，我可以介绍他跟王颖平认识吗？其实我觉得当然可以，但我没在怕这些。什么是王颖平已经够爱你了？不是因为我觉得啦，我觉得你自己的事情、自己的人生自己要负责，自己去争取啊。那我觉得我可以失败啊，但我不会放弃。你现在是在嘲笑赵正平对不对？没有，不是的 ，OK， 这个没有什么。赵哥他刚刚那段话比你有男人味非常多，他说他不会认输哎，可是而且他爱的人他就去追啊。这是一个勇者啊。你穿着睡裤躺在电视机前面拿遥控器看节目，我再想一想看看好了。你现在敢不敢在街上牵他的手？我自己是没有什么关系。抱王颖平的时候会欲火焚身吗？一定会的啊，怎么可能不没有，会？我们没有。赵兄光是看就欲火焚身，没有，还没有到。不可能没有抱郭欣，牵手牵那么久，从鸡排英雄牵到现在，不是啦，那个我们说的抱不是说是很就是正面拥抱哎，就没有啦，真的还。那你送他回家的时候，你们说拜拜的时候都怎么？就拜拜吗？就总要抱一下啊。好啦。因为演艺圈好像还蛮多男生公开表示喜欢王颖平哎，非演艺圈也一样啊。OK， 所以都还没有在家一起看 DVD 这些事吗？没有都没有。所以还在牵手走来走去，难以置信哎。就是慢慢的。除了鸡排英雄还看了什么？那个泛泛之交，王者之声，那个血红帽啊。怎么会变血红帽？为什么？听说那部还好哎，还开始聊电影的内容，因为看完《鸡排英雄》跟《血红帽》之后就很难再亲了。现在你有觉得稳定了吗？还是有一点不确定？没有啦，没有确定啦， Okay 还没有到确定的程度。好，恭喜你郭欣，祝福你，谢谢。好，还剩2个妹妹哦，来麻烦你。是，那最后剩下一张椅子了，好不好？老师，音乐请下。不行啊！啊，要走动啊！好，绑贴安全了，请坐。有种故意的感觉。好，刘一欣小姐，刘一欣有事吗？有事啊，就你开始讲的那个，你觉得他做作的程度好像超过你。对，有吗？还好吧。哎，四位，你们觉得刘一欣的
这个做作是演的吗？我一直都不觉得我做作哎。他现在演吗？对。那你是完全没有料到媒体会渐渐的把你跟另外2位女明星放在一起。可是那一天放在一起，是因为我们刚好也是5个来宾，然后刚好是我们坐在3个是坐在一起。不是我们节目吗？不是小武哥的节目。对，因为刚好那天他有一个女生是穿了一个这样子这么宽的，然后我们在开拍之前，记者刚好来拍照，然后记者是非常随性的说：“哎，你里面有穿吗？”然后说：“哦，对，我今天没有穿内裤。”然后小武哥就非常生气。然后我那天录影，我一直以为我们中间要断掉，因为小武哥是很气，因为一直在讲这件事。讲到后来，小武哥说：“你有权利，你当然可以选择不穿，因为你可能觉得你服装这样，可是你有必要说嘴吗？”然后小武哥气到，然后当下大家是一片安静。然后我想说，完蛋，应该要主持节目到很生气哦。对，他是一个很正经八百的人。对，所以小武哥不能接受。在他节目上如果拿出保险套的话，他就会翻脸。哦，他都不用，是不是？不可以。你就接的吧，这样子接的。真的。还好你没有去他节目，他要被你气死吧？可是你们来宾看到主持人发脾气，会不会觉得很精彩啊？所以会很吓到。会吓到吗？我真的吓到。你不会觉得说千载难逢的好戏吗？那是多精彩，我多想看。就是你完全是安静，然后小武哥讲那句话，没有人敢讲话，大概隔了有5秒钟空档，然后大家才稍微接话。现在都会被跟另外2位一起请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刚好另外一个也有出写真书，然后那阵子我也在打写真书，然后我们刚好3个又坐在一起，所以就被放在一起，然后就是觉得还蛮委屈的。赵兄，你看刘一星的时候是没有看他，觉得他是在一个特别展示自己的性感部分的路线。这不是有一句讲什么？肉腿、肉奶、肉屁好，大家都爱新三宝，大概也就是有这个吗？大概是这样，有这一句吗？真的假的，张明？我怎么没听过这句？因为我跟你讲，他们3个人各有各的特色，他是比较早出来的，但是他一直就比较阳光一点，比较健美一点，什么，可能另外那2个也不是不好。可能大家的手段目的不一样，那又刚好倒霉，全部帮手在一起的时候要做什么，就全部画上等号。这只能怪他衰吧。你喜欢郭心吗？我比较喜欢 man 的男生。他刚还蛮 man 的啊。就我喜欢比较肉粗犷一点的。对。他刚在节目里那样放话，我觉得又让很多女生会迷上他哎。可是我喜欢比较肉的男生，就是圆的。像赵哥那样嘛。赵哥。我受不了。换一下。郭心怕你寂寞，让一个给你。谢谢。你就好好客串电影就好了啦。好，所以刘一星今天的解释，我觉得还好，帮不上你什么忙。你大概还是会被。可是我还是真的很不喜欢被放在一起。了解，你以后可以跟制作人试试看，讲说不要再把你们放一起。后来有浅浅的跟他们提，对，就有好一点了。好，请坐，谢谢。好，所以今天解答我们心中困惑的呢，我觉得郭心跟罗美美有解答到一些，然后赵哥比较官腔啦，赵哥嘛就怎样都好，只要愿意来康熙就好。好，马 Q 今天赢了，所以不用再为难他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跟你在一起，我真的感到很自在、很轻松，没有任何压力，所以我想一直和你在一起，我想来照顾你、保护你。